这个配搭的好啊，好漂亮啊！那个要那个水洗水厂来喷，配按键配进来喷漏了用没啥子用的，本来都是棉绒的。这个不可用这个是。那个喷一下，有那个洗的吧？都不是问题，你反正都是摆样的。买你妈几块钱卖不出，车就把它换了，客户要了把它换到棉是多的，只要别个看到实样。这个有那个洗的吧？喷一下，是吧？我今天在那边，我看明天回家过后，我看后天把这个事情过来。你先把窗网打进哈，及时的原网的哈，你把网子先做好，如果到时候来全部来登，那就麻烦了。不用找图片，我人本人来了，还找啥子图片嘛？照图片没有用的哈。我把你那边的这个洗的我倒给你，你个人给他做啊。3边的还做不起的我都来啊，要做得起2边的你们个人拿起都做。又搞定一张了，这个漂亮啊！这个以前我。